赚钱的时候没有爱，赚钱的时候没有爱，有爱的日子没有钱，有爱的日子没有闲。再讲10000遍，再讲10000遍，爱不需要钱，爱不需要钱，但证明爱需要钱，但证明爱需要钱。如果有一天，你不再爱我了，你不再爱我了，不要骗我，不要骗我，也不要冷暴力，也不要冷暴力，直接跟我说就好了，直接跟我说就好了，越狠越好，越狠越好，这样我才能死心，这样我才能死心。我也有心事，我也有心事，但我没跟任何人说，因为我知道，如果非要让我说，我一定会掉眼泪的，我一定会掉眼泪的。所以这次，我要开始释怀了，你现在和谁在一起？陪着谁聊天？已经不重要了，这道坎我也该过去了，有人说我好，有人说我坏，有人说我好，有人说我坏，好坏我都会，看要对谁，人都是有两面的，你看到我哪一面，你就配哪一面。